好，接下来我们来报告教会的事工。在报告之前，我邀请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如果你是第一次来的，可以从座位上起立吗？让我们来欢迎你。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好，那我们就一同起立好不好？我们花三十秒，我们彼此来问安。我们花三十秒，跟我们的弟兄姐妹，让我们互道平安。好，请坐。那我们来打开来关心一下教会的这个周报的教会消息。那我们有第四堂的部分，第四堂的部分主要是大专生团契。好，现在有一点变动，就是我们周五的聚会的时间会跟教会的周五团契一起敬拜，然后分享之后再分小组。所以意思就是说，就是如果你要参加周五大专生的部分，那麻烦就是六点半先到学生活动中心宗教活动中心地下室好聚会。然后另外是9月23号有迎新的活动，欢迎参加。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在教会其他消息的部分，在第二点，9月18号主日崇拜就要改到就是4堂要改成3堂，那时间大家可以参考。哦，就是第一堂是早上的9点到10点，第二堂是11点到12点，那第四堂就变成第三堂是下午的1点到2点。所以如果当然第四堂没有变了，我们时间还是一样，但是如果你之后如果需要参加前面的，在9月18号就是东海大学开学之后，大学生开学之后我们会有调整。好，那另外其他的这个相关的消息都可以请参考。然后中间还有夹了一个这个信徒造就的课程，所以如果你想要报名，不管是这个门徒的训练，或者是这边还有历代志下、以斯拉记、尼希米、以斯帖，好像这些都欢迎大家能够来参加。那青少期的部分有青少年的主日学，也麻烦就是如果你要继续上课的话，也可以报名。好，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会有证书。好，那还有一个执事会的消息，大家就可以，如果你有需要的话，执事会有向弟兄姐妹发表声明稿在后面。好，如果你需要可以到后面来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上帝的话，我们一起打开对不起，列王记上第二十章。第1节到第30节，但是我们没办法念那么多哈，但是我们就把这个经文打开来，可能念完只有5分钟又过去了，所以但是我讲我们这一段里面圣经很宝贵，这个信息都我相信这一整个段落仍然会给我们告诉他的话语。所以如果可以的话，你就翻到列王记上的第20章第1节到第30节。好，那我们都还是停留在这个亚哈王的故事里面。上礼拜这个王建国弟兄也有提到这一段，但是没有细看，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来细看这一段。好，如果可以的话呢，我们一段一段来念。我们先开始，我们先念第20章的第1节到第6节。好，第一节到第六节，由我来念，弟兄姐妹来聆听。列王记上第20章，两段圣经在449页。亚兰王便哈达聚集他的全军，率领32个王。带着车马上来围攻撒玛利亚，又差遣使者进城见以色列王亚哈，对他说，便哈达如此说，你的金银都要归我，你妻子儿女中最美的也要归我。以色列王回答说，我主我王啊，可以依着你的话，我与我所有的都归你。使者又来说，便哈达如此说，我已差遣人去见你，要将你的金银妻子儿女都给我，但明日约在这时候，我还要差遣臣仆到你那里搜查你的家和你仆人的家，将你眼中一切所喜爱的都拿了去。所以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人所倚靠的，
我们题目叫人所倚靠的。那我们分我分几个段落跟大家分享。第一个是亚兰人的危机，在亚兰人的危机是从第一节到第十二节，就是我们刚刚念到的其中的一个段落。那我们都知道亚哈王是的背景，他是北国以色列的王，然后他在这当中呢，他行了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情。为什么？因为他拜，他使以色列百姓拜偶像，耶罗波安那时候的金牛犊还在那个城门，还在城里面，所以他让百姓陷在罪里面，然后他又拜巴利的先知。如果你有机会的话，可以听早上的录音，然后或者是之前的讲道，那我不多讲。但是我们知道亚哈王是在这个时候掌权的，那现在呢，面临到一个很重大的危机，是谁？就是亚兰。亚兰在哪里？亚兰在以色列的这个东北部，比较靠东边、靠北边的地方。他们的一直呢都威胁着以色列人。然后你也知道，其实两国啊要互相的这个战争的时候，一定要很有把握才会出战嘛。所以这个时候你会看到亚兰王呢便哈达，他带着他的全军，全军有多少人？32个王，非常大哈。你可以想想看，那个全军非常大，那有多少人呢？你说我不晓得哎，你可以往后看一下哈。再往后看，在后面的部分，在第29节那边，它里面有加起来，我们帮大家算了一下，亚兰王他这时候率领多少人来要进攻以色列？有127000人，你把它这种加总一下就可以知道了。所以代表他们带着十足的胜算，你可以想象127000有多少人哈？东海圣诞节聚会的时候呢，号称有1万人到2万人之间，然后是他的12倍，你可以想想看。我这个整个东海大学都充满了人，所以他带了12万7千的人呢，还有除了这个之外还带了什么车跟马。如果你熟悉当时的背景，其实你知道车马其实不是像我们现在那么简单，到处都可以看到车啊，马是不一定看得到了，但是车已经看得到。但其实在那个时候，车马是一个军事当中非常重要的，谁有了车谁有了马，代表这样的一个战士啊，是几乎就是 胜利的保证。有了车子跟马匹，基本上你的战争几乎都是无往不利，就一定会打赢的。所以这个亚兰人啊，便哈达亚兰王呢，就非常的稳操胜券的，浩浩荡荡的带着127000人呢，准备要来围困耶路撒冷。然后这时候啊，他派的使者来这个来跟这个亚哈王呢，跟他说，就跟他谈条件啊。好，第一个条件说，知道吗？我们可以啊，好好的善待你哈。第一个条件就是，只要你把你个人的宝物啊、美物啊、美人啊、妻子儿女中最美的呢，都归我。哦，亚哈王这时候呢，展现出他的这个魄力哈，你可以说他非常的害怕也好，因为12万非常多。然后你可以说他非常的知道这样的一个面对这样的处境呢，他非常的觉得应该没有什么胜算，所以他马上答应了。他就说好，没问题，好，你所要的可以依照你的话，我与我所有的都归给你。结果亚兰王呢不满足，他接着开了第二个条件，他说哎，你之前那个条件答应了就算了哈，但是呢明天啊，在这个时候第六节，我还要差派臣仆到你那里搜查你的家和你仆人的家，你一切你所爱的都要夺去。所以意思就是说啊，不但是我看喜欢的，告诉你包括你自己喜欢的，然后呢不只是你自己个人，连你的臣仆呢所有的东西都要归我的，我都要把你最爱的拿去。你会发觉其实他们面对非常非常大的危险，在这个国家大敌殃近，而且呢所开的条件呢非常非常的，你说是羞辱也好，非常的，或者是你觉得他非常的不合人情也好，他们就是要全部的意思就对了。而且他不是杀光哦，他是要你留着，而且要看你眼睁着看你自己所喜爱的东西，你自己所爱的那些的人，然后那些的财物通通要被拿走。所以既然如此，好像被逼到一个绝境，
所以这个亚哈王呢，接下来做什么事情？他就召集众长老，把众长老找来，对他说：“你看，这些亚兰王呢，哦，这些亚兰人是多么的糟糕，他如此的谋害，说要我的妻子呢，就算了，但是呢，你看，我都没有推辞，但是他们还要继续要我们这些东西。”所以这些长老啊，就跟他们讲说：“好，既然如此，我们就最后一搏好了，我们就抵抗他，抵抗这些的亚兰王，我们来试试看。”所以啊，他就派使者说：“你要求的呢，我们不答应。”然后不但如此啊，这个当便哈达回答他说：“你们可以往后看。”他说：“便哈达第十节，便哈达又差遣人去见亚哈说：‘撒玛利亚的尘土呢，若跟从我的，每人捧一捧的，好，就是如果够啊，够我的，我只要每个人啊，十二万人啊，只要把你撒玛利亚的土地啊，泥巴啊抓一下，哎呀，你们就没有地方住了，懂吗？’他讲的这样子这么的夸张。如果呢抓不起来的话，因为我们的神明降重重的降罚于我。”便哈达的意思是什么？你们在干什么啊？你们这些以色列人，你们在做什么傻事呢？对，我们这么多人呢，对，套句现在的话，就是问我们每个人吐个口水就把你们淹死了，你们居然还要反抗我们，你们要不要想一想，你们到底花了什么脑袋呢？好，这时候以色列王呢，有很有智慧的回答他，他说什么？他说：“才顶盔冠甲的，休要向摘盔甲、摘盔卸甲的夸口。”什么意思？他的意思就是说啊，你都还没打仗，你就好像已经打赢了一样，你要不要试试看再说啊？哇，这个听起来，听到便哈达的耳里，对不对？非常的生气。好，所以他们就干嘛？便哈达和诸王正在帐篷里面喝酒，他们在干嘛？已经庆功了，有没有？反正这个一定是稳赢的嘛。啊，居然听到这种亚哈王呢，还这么的嚣张，就说来吧，我们来摆阵。所以他们就摆队攻城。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有的时候其实也会面对到很大的危机，就像亚哈王一样，还面对到32个王，而且呢还有12万7千个人，然后当中有车有战马，而且已经围困了耶路撒冷。或许你在工作场合当中，你面对到很大的危机，是好像这样的一个处境一样，你自己没有办法处理。但是你看亚哈王给我们什么样的榜样呢？或是他做了什么事情呢？他召集了他的长老，召集他的弟兄姐妹，然后跟他说，跟大家说目前我们所遭遇的处境，以至于大家会有同一个心智，以至于大家可以聚在一起，知道说其实我们遭遇到怎么样的苦境。不但如此，这一个亚哈王他们愿意面对这样的一起面对这样的苦境，就算是这么大的方式，这么大的难处，他们仍然需要说我们，对，我们要抵抗。为什么这些亚哈王的还有他们的以色列国的百姓愿意抵抗呢？是因为他们看重自己的性命，或者是说他们看重这些的羞辱，看重以色列国度的前途比他们自己的生命更大，所以他们愿意放手一搏。所以同样的，面对我们自己的处境当中，我们很多东西无法处理的时候，是不是我们愿意可以跟我们弟兄姐妹聚在一起，我们一起来祷告，并且我们来看到的是，我们先求上帝的国跟上帝的义，让我们看待这些事情比生命还要更大，以至于我们可以面对人生当中主啊最大的风浪的时候，我们仍然可以倚靠着我们的上帝，仍然相信或许会有那一点盼望。所以第一个，陷入到极大的危机当中，我们仍然要同心，我们仍然要带着盼望，这是第一个想跟大家分享的。第二个我们要看到的是，接下来上帝如何的帮助以色列人。从第13节到第34节，我们画面停留在刚刚说，接下来这个亚兰王啊，他们这些便哈达呢，他们就摆阵32个王，然后摆阵出来12万7千人，你可以看到这非常的浩浩荡荡的，对不对？这时候有件事情发生了，有一个先知，上帝的仆人，来到以色列王亚哈的面前，
跟他说，耶和华如此说，这一大群人你看见了吗？当然看见了嘛，十二万人怎么看都看得到，好不好？然后他就说，接下来这句很有趣，他说，今日，今天哦，我必将他们交在你的手里。他说这十二万人在今天就会在你的手上，为什么？你就知道我是上帝，我是耶和华。所以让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接下来上帝要看，让我们在这困境里面看到的是上帝的帮助。上帝的帮助不在乎人多人少，而是在乎上帝在这里。你们往后看就可以知道，其实以色列有多少人啊？后面有写232个，还有尾数哦，232名，对不对？然后后面加了7000个，所以7000加2324，7232。然后面对的是127000人，大概就是后面的十二万七千人，就是后面那个尾数，有没有？但是这边是7232。但是上帝说，你会看到这些人交在你的手里。为什么十二万七千人可以交在7223个人当中？是因为上帝的缘故，不是在乎于人多人少，乃是于在乎上帝在我们当中。第二个，上帝要告诉我们说，我们的帮助并不是在乎人多人少之外，不是在乎于我们的能力。接下来亚哈问说，要借着谁呢？就是上帝要透过谁来打赢？然后这个先知回答他说，耶和华说啊，借着跟从你神长的少年人，还不是神长哦，是神长的少年人。少年人是大概就 teenager 嘛，就是十几岁的。他就说啊，待会是谁要率领我们呢？率领我们在前头呢？哎，不是神长，不是那一个足智可能经验丰富哦，身经百战的这个神长，而是神长的旁边那个年轻的人，年轻的官员呢？他们所要面对的是什么？32个王哎。32个王不是这个随随便便就产生的吧？好歹也是身经沙场啊，然后哇，这个攻城略地啊，有得到这样的一个名分的，这个王不是简简单单的。但是省长的年轻人要对的是32个王，然后他们聚集的是兵啊。你们看到这个以色列拿的是什么东西，然后骑的是什么东西？没有血。代表以色列人所拿的东西可能是这个兵器是非常简单的，不值得一提的，或者是他们也没有骑的马啊，骑的驴啊，骑的骆驼，你都没有看到。所以意思说，他们就是单纯的兵而已。但是对方是什么？有车啊，有马啊，有战车啊。但是上帝说，这些人会交在你的手里。所以告诉我们，其实上帝的帮助不在乎于能力上面的差别，而是在乎于上帝本身。好，接下来你们就可以看到后面，果然上帝借着这些少年人，借着这个7000人呢，把他们打赢了，大大的击败亚兰人。再往后看一点就可以看到，在21节，那看到接下来还有第二次，哎，意思就是上帝的帮助不是只有一次而已，不是只有一次，上帝偶尔帮助你，可能说一次大概是个巧合啦 ，you know， 就是可能刚好发生这件事情啊，这刚好是巧合，我们刚好就打赢啦，耶嘿！可是不是的，他是什么？他是连第二次一样照样的打赢。为什么我们知道有127000人呢？你可以往后看哦，他就说这个亚兰人呢，他就献祭嘛，他就说，你知道吗？上次我们输啊，是因为以色列的上帝呢是山神，他在山里面，所以以色列在山里面就很厉害，对不对？这一次啊，我们换个场地好了，我们换到平原去跟他们打。开玩笑，他们的山神呢，一定过不来平原的，他们的能力有限啊，所以我们早期的人啊，找到的人呢，就是你看到在这个在一年当中呢，他就说我们应该，这个补足丧失的军兵之数，再招募一军，马补马，车补车，
所以我们才会说后面聚集那些被打败的人呢，其实补前面的。所以意思就是亚兰王啊，他们找出的人数第一次跟第二次一样多的。好，所以你看他们第二次同样的兵力，而且呢在不同的地方，在平原当中，然后还让他的那个画面呢，你看到他就说对着他们安营，好像这个以色列人啊面对亚兰人呢，好像这个一群的充满的人呢，这跟两小群的山羊羔，满了地面跟两群山羊羔在那边有一个很大的对抗。但是第二次呢仍然打赢了，所以告诉我们上帝的帮助不是巧合。一次其实也是上帝的帮助，但是更重要的是上帝在这边教导我们，其实上帝的帮助从来都不是巧合。上帝说有就有，上帝命立就立，上帝说我是你的帮助就是你的帮助，没有打折，没有偶然，没有那一次两次的，只要是上帝说的，从他口中出来的必带有能力。所以今天告诉我们什么？上帝的帮助不在乎于人多人少，不在乎我们有多少人，不在乎你的教会你的团契有多少人，而是乃出于在乎于上帝是否与我们同在。第二个是在乎上帝的帮助不在乎我们的能力是多少，我们是不是有很好的成就，我们很好的地位，我们是不是很好的经验，这些都不是的，而是在乎于上帝是不是与我们同在，上帝是不是，我们是不是站在上帝的那一边。上帝的帮助不是一次两次很巧合的，乃是上帝确确实实的，他说有就有，他没有跟我们开玩笑的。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所倚靠的，我们常常在诗歌里面唱，或者是在诗篇我们读到、哎、耶和华是我的帮助啊，然后听听哇，听你心里面很开心很感动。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什么叫做上帝的帮助，那是一个全能神的帮助，那个是万军之耶和华的帮助，那一是让我们可以知道除了他之外别无拯救，除了他之外其他能力在他面前根本不算什么的那一种帮助。但是我这边要提的是在第二十二节，在上帝的帮助之外呢，其实有一件事情是我们弟兄姐妹要去做的。在第二十二节他说什么？那个先知在第一次打赢的时候，那个先知来见以色列王，就特地跑来哦，跟他说什么？他说你当自强，留心怎样防备，因为到明年这个时候亚兰王并上来攻击你。他的意思是什么？在第一次打赢的时候，在这些亚兰王亚哈王还有以色列人觉得哇，上帝是我们帮助的时候，接下来先知有一个很重要的提醒，是说你要自强，你不要觉得好像上帝有你的帮助，哇，你就好像就直接就靠在上帝的身上，然后什么事都不做。他说你要自强，你有要做的事情。第二个，你要看清楚，你要看清楚接下来局势是什么，然后明年到这个时候你要知道撒哈会上来攻击你，所以你也知道你要做的事情。上帝并没有告诉这个亚哈王，跟他讲说、啊、你知道吗，明年上帝还是会帮助你啊，所以你就等着就好了，你就等着看上帝手会做什么样奇妙的工作，你就坐在那边就好了。上帝并没有这样说、欸、上帝说你要当自强，你要虽然第二年上帝还是会帮助你，但是你有自己的事情要做，你要自强，你要自己先预备好，你要预备那个粮饷，你要预备好你的兵，虽然你的人数不多，但是你要好好的预备，因为明年这个时候你还是要为主征战。这告诉我们什么？我们知道上帝帮助不在于人多人少，我们知道上帝的帮助不在乎人能力，但是不代表我们就不用准备。上帝一方面告诉我们说他是我们的力量，他是我们的帮助，但是一方面又告诉我们说我们要建立我们手上的所做的事情。对我们来说是什么？对于学生来说，不是告诉我们说啊，上帝是我们的帮助啊，所以我就不要读书啦，对不对？只要期末考的一天啊，跟上帝祷告一下啊，上帝啊，求你帮助我，因为我们能力在乎于你嘛，对不对？哦，来帮我一下嘛，好，那明天考试会考得很好的成绩。如果你知道这一段的话，你就知道其实那是不可能发生的，因为他说我们要自强嘛，明年这个时候你有大考，对不对？你自己要好好的预备，你自己要好好的预备，因为明年这个时候你会遇到极大的挑战，我会帮你，但是你要
好好的预备。同样的，在我们做生活当中，可能我已经是大学生了，接下来你可能有一些的规划，然后你自己你也知道接下来你会毕业，你可能要面对到新的学期，你可能有修辅系，你有可能修其他的 学程。但是我知道上帝是我们的帮助，但是这边也告诉我们，我们要自强，我们要看清楚前面我们要面对的是挑战是什么，以至于我们可以好好的预备。在工作在职场上面也是如此，虽然上帝是我们的依靠，这我们基督徒都知道，但是这边再一次的教导我们说，我们要好好的做我们手上的工作，上帝会看顾，但是我们手上的工作我们自己要去建立，而上帝会祝福我们手上的工。所以你看到第二次打赢的时候，这些亚哈王这些的以色列的百姓并不是没有准备的，他们准备好，虽然他们人数很少，但是他们很有信心。你可以看到他们在27节，以色列也点齐军兵预备食物迎着亚兰人出去，虽然他知道他们面对的是127,000人，但是他们准备好了，他们说走，我们上去，因为我们相信上帝是我们帮助，我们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已经知道我们这场圣战是上，我们这场战争是上帝与我们同在。弟兄姐妹，如果我们面对教会的挑战，面对我们团契，我们面对小组的这些的难处的时候，我们能不能像这群以色列人一样说，主啊，我们准备好了，是的，我们知道前面有难处，前面有艰难，但是我们靠着那 你加给我们的力量，就我们愿意往前行，就算我们好像两群小山羊面对一群整片的敌人，但是我们仍然可以靠主，我们就勇敢的向前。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上帝与我们同在。接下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以色列的结局，通常故事可能就讲到这边，我们上帝是得胜的主啊，当我们相信我们的上帝，我们好好的预备，然后我们就会得胜。但是接下来我们看到最后在这一段里面，以色列的结局是什么呢？他这边在最后你看到42节，他说，因你定将我定要灭绝的人放去，你的命就必代替他的命，你的名也必代替他的名。这边最后的结局是什么？亚哈王放走了，因为后来真的打赢了，然后便哈达跑来求情了，然后亚哈王因为利益的关系，因为与其消灭一个敌人不如建立一个朋友，所以呢，他就觉得如果这个亚兰人在的话，说不定呢，后面的那些亚述啊，跟巴比伦啊，我们至少有一个敌人，有一个朋友，可以有个保障。但是上帝已经跟他们讲了，这些人是当灭之人，这些是你应该要消灭的。你可能会问一个问题，说为什么上帝这么残忍啊，要消灭这些亚兰人？为什么？因为其实他们，上帝给他们很多次的机会悔改，但是他们却不愿意跟从神，或是却不愿意信靠神，以至于上帝的审判要借着以色列人要临到他们身上。从这个举个例子来说好了，当这个便哈达被打败的时候，他跑去求情，对不对？求和，他有没有提到上帝的名字？完全没有。他意思就是说，他觉得这一次的战败其实跟上帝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意思就是他在极度的挫败当中，他仍然不相信上帝，所以上帝以至于上帝跟他们讲，你的审判要临到他们身上。但是没想到以色列人，以色列王亚哈却因为利益的缘故没有灭尽该灭的植物。意思就是说，这群以色列王这个以色列王，这群以色列的民，他们爱世界仍然多过于爱上帝，他们爱自己仍然多过于爱上帝。所以上帝后来派一个先知啊，演一个行动剧嘛，然后呢，有一个不肯还被咬死了，哇，也是又是一个性命的，有个性命不见了哈。你发觉上帝很残忍，其实上帝不是残忍，而是上帝要告诉你，接下来他所行的旨意呢，是关于生死的问题，没有在跟你们开玩笑的。所以他这边又演了一个行动剧，告诉亚哈王，其实你后来做了一件非常非常严重的决定，会影响到不只是你自己的性命，还影响到以色列人的性命，就是你忘记上帝的心意，你忘记
爱，要爱上帝的心要胜过于爱世界。你要，应该是说你爱上帝的心要胜过于爱世界，你要爱上帝的心多于爱自己。耶稣说，我们都很熟悉的经文，如果要跟从我，要天天背起十字架来跟从我。耶稣在另外的经文讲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人不配进神的国。所以我想，这不是只是一个旧约的故事，旧约的教导而已。同样的，耶稣也在透过这段经文在跟我们说话。虽然我们可以知道上帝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帮助，然后我们可以依靠他，全心的依靠他，但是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全心全然的顺服他的旨意，而不是啊，知道上帝是我们的帮助，所以我们就爱世界多一点；不知道知道上帝是我们的帮助，所以我们爱自己多一点。让我们真的是能够在这样的一个末后的世代里面，我们透过今天的经文，让我们更加的明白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我们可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面对到一个很大的危机，求神帮助我们，给我们信心，让我们可以信靠他，让我们可以知道我们的帮助是那个造天地的耶和华，不在乎我们的势力跟才能，不在乎我们的人多人少，而是在乎我们的信心，我们的行动。但是最后最后不要忘记上帝的命令，那我们不要忘记我们要爱他，那我们不要忘记我们跟上帝为友，我们就不爱这个世界。愿神恩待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在祷告的时候，我想我们有一段安静的时间，我们可以来思想在我们生命当中是不是遇到极大的难处跟危机。那我们把这危机交给神。那我们是不是也接下来知道我们在人生的道路上面我们会遇到一些的挑战，也让我们来祷告，让我们知道我们可以仰望他，知道我们的帮助是上帝，让我们可以自强，我们可以看清楚，知道我们要做的事。也求神再一次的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已经被耶稣重价买赎回来了，以至于现在活着不再是我们，乃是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以至于我们跟这个世界已经隔绝了，我们跟这个黑暗已经隔绝了，我们是光明之子，以至于我们真的可以天天背起十字架来跟从他。好吧，我们一段时间我们就来祷告。面前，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再次在今天赐下你宝贵的话语，再次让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在危机当中，我们可以在困境当中，那个极大的困境，我们无法处理的困境的时候，我们可以仰望的是你。主，让我们知道我们的帮助不是从血气，不是从人多人少，不是在乎我们的能力，哎，是在乎的是你。主啊，你也给我们力量，给我们一个心智，让我们不是爱这个世界，乃是用你的能力能够来服侍这个世界。愿神你亲自恩待我们，让我们能够天天背起十字架来跟从主，让我们得着你的恩惠的时候仍然坚信依靠你。愿神你恩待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谢谢你，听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起立来唱回应诗。让我们来回应主对我们的爱。